各位且听下面这一首云想衣裳花想容，山峦不见路难逢，若非群玉山头见，会上有才月下逢。这位小姑娘对得不错呀，不知这位小姑娘是从何处而来呀？你这不远千里来到长安城，我李白便赠一首诗与你吧。这上一句是千秋无绝色，月暮是佳人，倾国倾城貌，惊为天下人呐。我真是绝句配佳人，这长安城中美女如云，才人辈出啊。那想必诸位也都知道啊，我李白一生素爱饮酒，接下来便将这首关于酒的诗再和诸位对上一对。君不见黄河之水天上来，君不见高堂明镜悲白发，人生得意须尽欢，天生我材必有用，五花马千金裘，与尔同销万古愁啊。好好好，李白今日与大家对诗啊甚是尽兴，这长安城中有你们这些才华横溢之辈，才有了今日的繁华盛世啊。那么今日与大家对诗呢也就到此结束了，在此祝大家在大唐不夜城玩得尽兴，李白就此别过。